塞，哥，这么多鱼啊！现在天气这么闷，一下雨鱼不就往上面跑了。小航，把那些野花都插起来。哥，这台冰箱的抽屉保鲜真不错，还蛮好看的嘛。当然了，这个是做到了 AI 细胞级养鲜的卡萨帝蓝光冰箱。神仙盒不仅保留了春天的每一口鲜，水果和蔬菜还是分开存放的。好比春天地里啊，果园是果园，菜地是菜地，该长啥长啥，各有各的味儿。之前那个冰箱制冷效果是真不行了，但这个是零下30度生冷自动，鱼放进去怎么冻都好吃不柴。这么高级啊！那我明天要上街大采购了。来尝尝这个鱼汤。鲜。哇，这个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辣。冰箱里有冰块，早就给预约好了。哇，哥，没想到这么多花都可以吃啊！那当然，这就叫小踏春路入深谷，春采百花为饮食。